要在这儿布控吗？不用，带走。你这个肝火太旺，如果拖下去，后果会越来越严重的。哎呀，还是那个味儿啊！所以说，老哥哥，我还是需要你的帮助啊。阿斗，你不是看着了吧？那个不是扶不上墙的阿斗。我告诉你啊，老八在的时候吧，还能相互制约着点儿。老八不在了，那家伙蹦跶着可缓了，不服都想成墙了。什么事儿都得有头有尾吧？那现在因为什么开始的？我明白了，尾巴在哪儿，你也得让我明白。我就跟你明说了吧，我现在呢，不光是做传统手艺，我还干点别的。这样吧，风险有点大，收益也相当可观。具体怎么做你就甭管了，你就帮我呀，在下同往外的铁道上给我扎个钉子。你就说，想让什么人来的时候，什么人就能来。等我站稳了脚跟呐，那就可以回驿馆了。要知道，之前的大哥好当啊，手底下小弟，谁敢打大哥的主意？现在的生意不好做，每个员工都想自己当老板。差不多了。师傅说过，不可以所学之技谋他道之财。很悬，真的就差那么一点，幸好我及时发现那根铁丝。别动！既然知道是个坑，为什么要引爆它？既然设了这个局，肯定不只是把人引过来那么简单，冒这么大风险，肯定有它的原因。在弄清楚之前，我们先将计就计。所有人注意，准备引爆，做好防护。玩的挺过瘾，跟007似的。万一发生什么事，人全闷在里边了，到时候怎么交代？怎么样？我没事，往那边跑了去追，通路啊！
进来！师傅，老五受伤了，你去看看他，我去追。人在后营区掉车了，赶紧去追！是。驾驶得也注意段时间啊。是我没事儿，你别看他血呼啦啦的，我检查过了，伤口不深。对了，老中医的事情跟谁都不能说。是吧？你放心吧，我这点觉悟没有。这段时间我妈给我打电话，我都不接了。哎呀，该报平安还是要报平安的，别让家里人担心。我跟队里请个假，就说你养伤去了。哎，正好，丁叔药那边有什么事儿及时汇报。好，那是我走了。慢点啊。啊，胡大，等一下。没事吧？没大事。你呢？人抓住了。人是抓到了，东西在贼身上，贼跑了，东西留下了。你拿着吧，我也没什么用，凑上也算是人赃俱获了。胡大，这东西怎么会在贼身上？我怎么知道啊？不是，不会说声谢谢。谢谢胡大。这么晚了还要去码头啊？是这样的，我当天的工作安排有到码头核实到港船只这一项，所以当天我是必须要完成的。哎呦，真够辛苦的。当天你是怎么去的？开公司的车。那天晚上跟你一块儿去那人叫什么来着？没别人啊，就我自己。今天你就是替赵总来视察工厂的？不是吧？再讲讲。不管谁问起来，都是你自己来的。真的只有我自己。啊。那今儿先这样，双，送你。好，感谢配合。那我先走了。温婉的车检查完了，说是去完码头之后的第2天就去洗了车，而且连内饰都清洁过。温婉一定有问题，稍后我把信息同步给钟检察官。口水。
老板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回来了晚了。警察找你问些什么呀？就是问那天我是不是一个人去的码头。公安局那帮人上午过来查车了，就是你那天开走的那辆。他们还在怀疑我吗？我觉得不是吧，因为就是一些很常规的问话。是吗？嗯。你出去吧。我们已经找温婉问过话了。虽然我们查到了他案发第2天的可疑行为，但这些都无法构成有效证据。走，雷伟。袁浩，这个是你要的照片。行，来的正好。这儿就是东海海域。您见过这个人？我们调过监控，案发当天，正好是赵东成公司的船只靠岸后邂逅离开。这个人您见过吗？虽然赵东成排除了杀人嫌疑，可无论是作案地点还是涉案车辆，都跟赵东成和东海海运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这里面的疑点非常大。我们分析过，嫌疑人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地方动手，很有可能是为了把注意力集中到赵东成身上。好，谢谢啊。他们都没有见过大马。大晚上的干嘛呀？关于指纹，明儿再说吧。哎，我请你喝咖啡。这还差不多。这个咖啡杯上啊有我的指纹，如果你想提取指纹的话，你得用什么办法呀？最简单的办法就是紫光灯照，或者说点熏法也可以。那点熏法的原理是什么？这指纹是由皮脂和汗液构成的，点蒸汽与汗液形成吸附作用，然后溶于油脂，从而就会出现棕黄色的线纹。哦，原来你今天是想说这个呀？嗯。哎，你过来一下，看我今天查到什么了。这个赵东成是东韩集团的太子爷，他自己很有想法，专门开了家垃圾填埋的新型环保公司。本来呢，他在外界的评价一直都挺好的。前段时间呢，有人在网上说他的公司有问题，只不过呀，他合作的律师所真的很牛，帮他压了很多事。你知道他跟谁合作吗？宋白宇。你想一想。在大马的死亡现场也发现了古平案的证物，即使赵东成没有杀大马，但是现场有他的指纹，宋白宇轻易就可以拿到他的指纹。这个宋白宇和古平案有千丝万缕的关系，只不过现在我们找不到证据。现在我们能做的，是确定现场的指纹不是赵东成留下来的。然后我们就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关于凶器上的指纹，我和袁浩有一些新的想法。一刀，你也是指纹方面的专家，你看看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就一起给老钟汇报。没问题，来吧。之前在检测报告上说，在紫外光的照射下，这刀柄上有明显的指纹痕迹。但是我们用点熏法对证物进行检测，在同样的位置并没有发现指纹。再把证物放入印3筒指纹熏显箱，同样的，我们并没有得到指纹。我明白了，
这2种方法都没有提取到指纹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指纹里没有油脂和蛋白质组织。你们认为这个指纹是伪造的？对，因为指纹是伪造的，所以这指纹膜的材料，不管是硅胶还是乳胶，都不可能像人体皮肤一样留下真正的汗液、油脂和蛋白质。只有油脂和蛋白质里面的氨基酸才能与碘和硬三酮发生反应，所以这个假指纹造的并不高明。对，所以我们最后对这个刀柄做了无机盐的测试，通过计算机的分析可以看出来，其实这刀柄上留下的指纹就是无机盐和灰尘构成的。这也就说明这个嫌疑人是戴着硅胶手套，然后蘸了生理盐水，握住了刀柄，用这样的方式故意留下的指纹。而且这个硅胶手套上应该是保留了大量的水分，融合尘土之后，刀柄上的指纹会更加明显，用紫外光灯照很容易提取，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很难再分辨这个指纹的真伪。我同意你们的结论，不过话说回来了，这个嫌疑人懂得用生理盐水来伪造指纹，就证明他大概率知道指纹的构成的物质，不简单啊。但是他并没有添加油脂和蛋白质。这就说明一个问题，它无法合成真实的汗液。所以说，人体是最精密的仪器，就算再高超的伪造技术，也永远无法代替真相。只要你是假的，就一定会露出破绽。这个宋白宇啊，绝对有问题。现在你明明已经怀疑他了，为什么不上报？现在还差一个关键点。初中数学你学过吧？有话直说。好，你看啊，一条直线上有无数个点，2条直线相交，才会有一个交点。我们现在掌握的这些证据都只是直线，而且完全是平行线。所以说，拿现在的这些证据，说明宋白宇有嫌疑，都是不成立的。我觉得不太行。如果说拿到赵东成的指纹，并且进行伪造是一条直线的话，那么我们现在就需要另外一条直线，一条和其他直线有相交点的直线。也不是完全没有这条直线。你什么意思呀？我们现在掌握的证据只有这么多，有点难。你能直接给我个明示吗？犯没犯罪？你的意思是，针对杀害大马、伪造指纹的犯罪嫌疑人，已经有怀疑对象了？是。你有什么想法？我跟他有一样的怀疑啊。那你说说吧。好，我怀疑宏图律师事务所的律师宋白宇和赵东成有合作，具有拿到赵东成指纹的可能性。宋白宇，王大治的辩护律师。对，就是他。他和秦修文有商业来往，而且这个宋白宇跟古平案所有的涉案人员都有关联，就这一点就很值得被怀疑。你们说的这些叫有罪推定，是不是认识赵东成的人都有提取他指纹的可能性啊？第二，宋白宇虽然本身有一些巧合，但是凭你们说的这些，他不能构成为证据。老周啊，其实还有一点，就是现场发现那些猪肉，
我跟宋白宇之前是研究生同学，一起学的法律。他那时候跟我说，如果想要在野外杀人，完全可以利用野生动物破坏现场痕迹。他说用这样的方式就可以完美犯罪。你是认为现场的手法跟你这个同学说的方法高度类似，所以你怀疑他？对。能够得到赵东城的指纹，而且又知道这种反侦查手法的，我刚好认识他呀。当然，这都只是推测，一切还需要证据去证明。但是老庄，有的时候巧合就是一点。有道理，是该查一下这个宋培。对，涂队。哦，好啊，这是重大发现呐。好，好嘞，好嘞，辛苦啊！哎。公安在进一步勘查车辆时，在副驾驶发现了一些毛发和一些极其小的纺织品纤维，样本都属于秦修文。现在正式锁定秦修文为第一犯罪嫌疑人。你们现在去协助公安调查。虽然说你们的怀疑也有道理，可是咱们处理案件还是要跟着证据走。好。怎么了？上午见你还好好的，这么快又有烦心事儿了？李元豪又惹你了吧？你别拿我寻开心了，我正郁闷着呢。哎，你说这个宋白宇明明这么多疑点，可每一次查到关键节点，都能被他全身而退。山峰大哥的怀疑不会出错的，没证据怕什么呀？推理大师。我没跟你开玩笑，我说正事儿。现在证据又指向秦修文，我之前的推理都被推翻了。案子有推进，这是好事儿啊。我知道，我就是不喜欢这种挫败感。你有这种挫败感也不是第一次了吧？你还有工作要忙吧？赶紧走吧。要我看呢，这其实不是推理失败的挫败感，更像是因为某个特别厉害的人经过对比产生的挫败感。我怎么可能？你别瞎说啊！我只是信心受损，需要疗养。怎么了？不想当检察官了？你说我适合当检察官吗？自我怀疑可不是山峰大哥的性格呀。就觉得自己以前挺自以为是的，其实还差得远。看到自己的不足呢，就证明你在进步，这是好事儿。可是你的优秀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。而且林兰，你的自信也是你优秀的一部分。还是我们一刀最好。这次除了找到秦秀文的毛发，我们还复原了乙处被清理过的血迹，就是这个。这枚掌印虽然残缺不全，但是我们可以通过它的位置还原大马死前的身体姿态。被害人当时在这个位置，由站立姿态遭到强力冲击，失去平衡，倒在地上，留下了这枚掌印。从掌印的轮廓来看，大马在死前的搏斗中十分被动，双方的实力悬殊过大。这条线索目前还是孤立的，只有找到它与其他线索之间的关联，才会有进一步的发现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你想从已有的证据中下手，可货车的脚垫之前已经分析过了，毛发和纤维样本确实属于秦秀文。这个法国犯罪学家爱德姆罗卡说过，物理性证据不会出差错，它不会做伪证，也不会完全消失，只会对其寻找、理解、学习的人为错误，才会减损它的价值。所以啊，这大马生前见过谁，去过哪儿，
只有这个车能告诉我。可他已经告诉过我们了。如果秦修文真的在失踪前上过那辆车，他留下来的不可能仅仅只是毛发或者是衣物纤维。你来看看。有发现啊？是海藻生物。这种暗红色的藻类属于红藻门，绝大部分时候生活在海里。你是吃百科书长大的吗？怎么什么都知道呀？这是常识。臭显摆。哎，你觉得这个是不是秦修文留下来的呀？不管是谁留下来的，这证据都表明他去过海边。怎么样啊？差不多了。抓紧啊！还有好几个地方要去呢。好。师姐，我看你们列出来了10几处区域，为什么都是在海边？那就要林远浩老师来告诉你了。是这样，我们放大了大马车内脚垫上的海藻物质，在这里面发现了灰色的颗粒，还有褐色的颗粒，基本可以确定，来自建筑工地的水泥粉尘，还有这些海边的砂岩。这些沙土应该是属于本市沿海，也就是说，大马在跟秦修文见面前后，极有可能到过其中一处沿海区域。只要我们能锁定那个区域，就一定能找到秦修文的线索。所以我们应该缩小范围，寻找同时拥有海岸和工地的区域。聪明。走吧，去下一个地方啊。你干嘛呢？我就在想啊，他这么年轻力壮的，秦修文打得过他吗？嗯。哎，你过来一趟。行了，别比划了，下班了。明天问问江妮，看看他那边有什么新的发现没有。哦。翡翠冰，他们还好吗？他们好着呢。我做了一些牌子，方便日后的养护。你放心好了。这亲儿子也不见你关心，就关心你这些植物啊。你最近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公司这边有些事情还没有处理完，过些日子吧。行吧，你先忙吧。你挂吧。位置不对，得再高点。这样我根本使不上力，刺不死人吗？这样，再高点试试。来，这样根本刺不进去。是啊，离大马和秦修文的身高，很不成想的打仗。这样，我去找老钟还有一刀他们过来一趟。行。我重新分析了一下大马的尸检报告，有一些疑问。琳达，看。领导，来一下。来吧。你们看啊，以秦修文的身高，他需要把这个胳膊
抬到很高的角度刺入，它才有可能形成现在它的创口。可你这样使不上劲儿啊，它不符合人体的构造。哎，好玩是吗？老钟，以大马身上伤口来看，这个凶器得是从斜上方刺入的，所以这个嫌疑人的身高必须得在1.85米以上，才有可能造成这样的倾斜角。根据这个实验结果来说，这个秦修文不是嫌疑人。哎，有这种可能吗？就是两个人搏斗，由于角度特殊造成的。很难。以秦修文的身体素质，他根本就打不过大马。如果他们俩真打起来了，大马一拳就把他干倒了。而且以现在凶器刺入的角度，这个秦修文他不可能以这种姿态来杀死大马。秦修文身高1.75米，死者的身高跟我差不多。宋白宇多高？189。你多高？86。哦，来吧，你比划一下。啊！这高度差不多。你还好吗？人心是复杂的，我当然希望不是他，但是我不会以个人感情去判断，我只想还原真相。如果结果就是宋白宇，你会难过吗？我也有过这样的感觉。秦秀文的事情对我来说也是个打击，就是你信任的人根本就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，你珍视的人离你越走越远，你却无法靠近。如果再能遇到秦秀文，我只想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做。理由呢？我觉得他一定是另有苦衷，不然不会如此。不，无论什么理由，他都不应该走错路。算了，别想了。这真相就在证据里，只有解开真相，才能找到所有答案。哎，在门口就闻到咖啡味儿了。肯尼亚，
对。哨子给你不要，非得自己买，何必呢？自己喜欢的东西啊，得自己去得，它才舒服吧。你呀，就是倔。来尝尝。是那个味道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不可能只是喝咖啡啊。就是想跟你聊聊完美犯罪。怎么突然聊这个呀？我记得我们上学时候讨论过，这是个虚拟命题，根本不存在。是吗？但是现在已经有人做过了，你还觉得它是虚拟命题吗？我就是个律师，我又不犯罪，我怎么知道呀？老宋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完美犯罪只是一时的，罪犯制造证据，而我们发现证据，这只是时间的问题。但是最终我们一定会赢的。法律才是唯一的赢家。但是法律从来不会保护违背它或者试图利用它的人呐。你今天感受倒是挺多呀。没有，就是工作中突如其来的想法罢了。可是你从来不跟我聊你工作中的事情。我在跟你说呀，你懂了吗？我不懂。行了，这累了一天，不跟你说这费脑子的事情。不过啊，有2个字我倒是挺喜欢的，我喜欢完美。咖啡我喝了啊。一如既往的完美。我也得回到公司。以后啊，不要老是讨论这种严肃话题的时候再找我。我祝你们成功啊！所有人，周围都查一遍，仔细一点。同一性报告出来了，我们搜集了6号样本海岸，沙土的成分和地毯上的一致。好，把报告交给老钟，咱们收工。小崔，你带着大家伙去那边。小明，过来，看一下。没错，就是这双鞋。李队，有发现！报告来了。谢谢。这个是秦秀文的指甲。对，公安法医已经出过鉴定报告了。公安在你们确定的海洋断边发现了秦秀文的痕迹，在一个工地的监理工程师。
现在还不能下这么绝对的判断。越是这种时候，越要冷静，这样才能洞穿假象。所以，证据链的完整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们设想一下，如果在一个犯罪现场，犯罪嫌疑人的足迹、生物组织等等证据都被野生动物、天气或者人类活动破坏了，如果野生动物、天气或者人类活动都是被设计和控制的，追寻者追寻答案的过程也是被控制的，那这是什么？我们都知道，证据问题是诉讼的核心问题。如果证据不足以还原事件的本来面目，那就无法进行裁决。只要可以利用证据或者破坏证据导致证据链不完整，那就无法进行诉讼。而此时，追寻者追寻答案的好奇心会使他进入预设的跑道当中。他在跑道上看到的每一个风景，都是被设计的，这就是完美犯罪。不可能。为什么不可能？本来就不可能。你说的这些只存在于理论，实际中根本完成不了。人只要活动，就一定会留下痕迹。你就算智商再高，也不可能超越自然规律。消除痕迹就会留下消除痕迹本身的痕迹，那破坏痕迹也是一样的。但是追求证据的人不会永远被诱导。像你说的这个完美犯罪，或者说是试图操纵他人的犯罪行为，根本就是幻想，那是虚拟命题，不存在的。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很精彩，感谢两位同学的辩论啊。同学们，以证据链的还原为主题，每人一篇论文，下周交啊。来，下课。我们看吧，时间会证明一切，说不定哪天就会出现一个完美犯罪的案例。